你非常熟悉沈进京，我觉得北检有听你的讲话，因为你曾经讲过沈进京痞子啊，一痞天下无难事啊，反正我就官司打呀，打了以后我房子继续盖，我房子继续盖，我继续卖，等到这个官司打完了以后呢，我房子也盖完了，我房子也卖完了，你难打我怎么办？就没有想到检方出这一招，你不能卖。不，检方出这一招的这个意愿哈，可能一开始就有了。你点醒他们了。但那跟我没关系的啊，但是这里面的关键是构成要件为什么会复合啦、我觉得这个是检方跟院方两个之间的沟通的结果，对，让做那么大的一个动作出来，这是一个很大的动作吗？非常大的动作，这个问题多严重，你知道吗？首先第一个，本案立刻要停工嘛，对，因为银行要开始抽银根呢、所有的连带银行开始停止拨款，如果没有拨款停止拨款，有拨款的。就要提前要收回的，所以你说就算北市府不去发动这个停工命令，他也盖不下去了。他盖不下去，马上就要停工了。这是第一个银行部分的哦，然后这是对金华城本案哦，但是这个金华城这个案子的公司，鼎越公司的主要股东是中石化，占了40%。那中石化所出的资金在这边被卡到了吗？然后他还有中工也有连带的关系的保证嘛，全卡了，所以整个联动起来的话，会让微晶集团造成非常大的流动性危机的。那我认为，如果仁爱在里面受压的话，这个集团会面临到倒闭的问题。所以这是在这招下去哈、这是这北后生肉肉皮，对，小沈难逃，逃不掉的啦。所以我认为，所以这是对沈进京的致命一击。这个是致命一击的，这个打七寸，这个整个集团崩溃，整个集团崩溃。因为我对他的情况算是非常了解的。那这种情况之下的话，我认为了哈，看看检方还有没有空间呐、检方是不是以战逼和，对，或是说已经取得东西再继续下杀手，不晓得了。但是在这种情况之下，沈进京没有选择。可沈进京不都妥协了吗？不是讲他都妥协了，所以他现在可以住到医院里面去吹冷气，还可以用莲蓬头洗澡了。所以我认为到医院，因为第一个他年龄大了嘛，到医院来讲的话，对检方办案来讲的话是一个保障，是一个确定没有其他的意外的一个可能性。然后第二个来讲的话，他对相关的这个所谓的政治现金这一类的事情啊，应该有一部分的吐实啊。对，他没有说是完全不配合，他态度基本上是配合的。那第三点来讲的话，这一招因为现在申请这个也不是今天申请，对，可能早就几天前一个礼拜前就开始。而且法院已经注记这个土地喽，注记这个土地，这个土地是不得变卖的。是的，所以那这个裁判文是今天收到，应该几天前就开始了，所以这个时间点就差不多就是沈进京去住院的时间，这个厄运的，这个大的厄运是那个时候同一个时间发动，所以检方是好几手。同时发动了，那这招下去的情况之下，我觉得沈进京非要彻彻底底的把柯文哲咬干净不可。你说这个咬干净就是把金流交代清楚，他一定要把所有金流交代出来啊！可是金流交代出来，他有一个，他这里面这个裁判文里面，他的冻结的部分啊，是冻结这个土地跟他的徒弟之间的关系嘛。所以希望在独立部分快点能够定验嘛，现在讲的这个东西啊，那所以不知道会不会是说，因为他沈进京还有空间可以跟检方谈判，对，如果他吐实的话，讲更多的话，这个是不是能够给他弹性？对，这个不知道哦。我认为这些都是在这个侦办的策略上的运用了、但是以目前的裁判文内容来看的话，非常非常困难了、所以沈进京必须要把。因为把交给柯文哲的钱，对，要金额的大额的部分的钱交代清楚，但交代清楚碰到一个另外一个问题啊，因为这个是一箭双雕嘛，他的这个直接伤害是伤害谁？沈进京，沈进京嘛，并没有伤害到柯文哲啊，所以他这个是撞球嘛，母球打到这个子球打进去了，另外还再打另外一个球啊，但第二个球柯文哲不愿意招怎么办呢？柯文哲如果说死不认账，对，那因为柯文哲钱不交出来，追赃本身是一个非常困难的动作嘛，那柯文哲一定不可能把赃款交出来啊，他的前途人设通通毁掉了、
他好不容易在这边等搞了十年，他只剩下钱了。我只剩下钱嘛，那我认为这个金额一定是很庞大金额了。那我认为假设金额是十亿以上的话，他就是不交出来啊，他跟你拼到底啊。对，他拼到底的情况之下，打官司诉讼的过程还有很多啊。他也不排除他将来带着钱走啊，对，他可以到美国，可以到日本去啊，他可以有很多方法，因为毕竟他是个有力量的人啊。但是在这个在追赃，在这个或是柯文哲认罪这上面，对，会遭遇到非常大的困难啊。而且问题是在这个困难发生之前，沈庆金的微金集团已经倒闭啊，所以小妹是这一招真的是要害一击必中的要害吗？是。第二个来讲。他到底有多少钱？真的就像吴董讲的，现在就是逼，现在把金流给我交出来。如果你金流不能交出来，北检根本不能结案。然后这个金流比我们想象更可怕的是，你说阿北至少十亿以上。今天这个案子啊，阿北让他赚了几百亿，我不要，而且是冒着坐牢被关到死，我让你赚了几百亿，那我赚几亿？我要赚几十亿吧？10%有什么过分？非常合理啊，中介都6%了，是不是？好，第二句话。我觉得吴董讲的对啦，这个集团倒了啦，倒了。可是却替蒋万安开了一个扇门，因为停不停工，蒋万安根本就没办法决定，现在就停工啦，一定停工嘛，土地都扣押了。对，那楼地板正在盖嘛，对不对？楼地板盖在土地上，还能不停工吗？对，那所有的银行会不会抽银根？所以官商勾结的人碰到公权力。根本没有抵抗力，好吗？你看到打到死为止。因为现在台北政府一直咬着，就是说你现在没有法律判决，你不能判定他是违法。可是今天法院都敢去扣押，就代表他已经有违法的事实了。法院跟检察官不一样，法官总是还曾经把他五保请回过。对，法官看运气的，我不要说法官一定可以贯彻那个执政党的力量嘛，哈。重点是什么？重点是你9.3亿啊，餐前小菜啊，检察官才不满足。好。我知道我在你节目讲，等一下，9.3亿，我的口水都快掉光了。你说9.3亿，刚刚讲就是今天鼎越集团的5亿，加上一个1.8，一个2.5，这加起来的9.3亿，你说对柯文哲只是前面的小菜？我的判断，牛排哈是什么？是两句话。第一句话，沈庆金这个被冻结了嘛，他一定全招，他招两句话就好。第一个，他。汇到海外账户给他儿子女儿的多少钱，那账他知道嘛？好，二那个江湖上谣传，我也看到一个上海的做比特币的也传给我，对不对？传给我，他是说1亿美金，当然我是个问号，因为我只有人证，我没有物证嘛。物证那物证被那个陈延景如果抓到的话，哎，那个是多少？29亿台币的，你当时来换算那个比特币的钱嘛？如果为真的话，这是个问号；为真的话，那是多少钱？那是40-50亿哎，那这个才是9亿，真的是小钱在里面，几分之一而已啊！难怪佩奇要看2.4亿的豪宅。所以佩奇看的豪宅是我有底，至少我拿10亿出来买房子，对啊，看了好几个豪宅嘛，然后他的底气哪里来？底气就来这个来。所以最后阿贝死无葬身之地的，就是沈基金全部咬这两点，两个账户我给了多少钱，那就死无葬身之地的阿贝。所以师兄怎么跟大家讲？哎，今天。现在传说，对，沈庆金的秘书都被查了。对，没错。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画面是什么？疑似是沈庆金的秘书呢，进入到这个我们相关的单位被约谈的一个情形。好的，今天是这样子的。今天检联呢，一共出动了这个约莫是29路，29路来说，找了非常多人，搜索非常多地方的时候，有约谈了16个人，16个人里面来说，有10个是被告，有6个是证人。那这到底是谁呢？这些人是谁？一过去我们都除了朱亚武我们知道之外，其他被告。还有其他证人到底是谁？而且我们现在才知道说，原来这里面来说，包括说像柯文哲的随扈陈文忠有在内，这是对柯文哲贴身随扈，对跟了柯文哲6年的贴身随扈，对今天也是证人。对，另外一个就是来自可能目前为止来说，这个可能是被传出来说是可能是沈庆金的相关的这个机要秘书，还有他相关的这个秘书，还有尤其是怎样，今天有很多人是怎样，是说是金华城或者威金集团的基层员工。还有包括说像是民众党的部分党工，所以这是什么意思呢？我跟你讲，
实际上我们不是都一直在怀疑呢？这个钱的流向到底是怎么流到他们双方？如果是透过，因为一定不可能是沈清廷亲自动手，对，是不是透过这些员工，然后在那边动手，还是说检调查到什么？这些员工会不会就是当初汇九万九千九百九十九给柯文哲的人？对，他们是不是相关知道这些，所以才会为什么要约谈很多基层员工？这就是可能会找到金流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而且我们之前不是讲吗？今天的徐府的动作真的太特别了。他今天突然出现在廉政署，那大家讲，哎，徐府你是不是被约谈了？你是到底是证人，你还是被告？而且我们讲的徐府是一个非常有趣的人，哎，他的太太是铜墙铁壁，那个子弹脸是打不穿的、哦。又谁？哎，只有徐府。通常会被破有破绽的，会讲实话的都是徐府。难道你今天被破狗吗？难道你今天被约谈吗？没有，他不是被告，他也不是证人，他今天没有约谈他。那没有不是你，你干嘛去？今天我们看到媒体有讲，就是因为徐府跟着律师莫名其妙跑到廉政署，整个搜索行动才曝光的。对，没错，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画面是徐府他来到这个廉政署。那你看，哎，廉政署当时就很多人问说，哎，你是被约谈还是怎么样？他说没有，我不是被约谈。那你是证人吗？也不是。那你来那边干什么？他说我就是来交一些资料。那好像有交资料吗？我也不知道他有没有交资料。他没有交资料、啊。那他到底来这边干什么呢？宝姐，现在就他来破局的吗？媒体就说他可能就是孤来了之后呢，让媒体知道说，哎。好像今天原来检联有动作的一个状况啊。好，那我刚才不是讲吗？因为今天还有约谈民众党的党工哦，所以民众党工他是不是来破这个民众党党工这个？他是不是要跟大家通报说，哎、欸，现在有在约谈一些人啊？还是怎样？我们不知道他到底为什么会到廉政署去这个地方。不是你今天因为你徐府这件事情见光了，见光就知道进行搜索了，进行搜索了。对，柯文哲就知道了。对，好，那我们就讲嘛，为什么目前为止来说，检联好像新一波的这个办案要往上这个开始拉升了？因为很简单，因为我们这个案件一直没办法突破的时候，会导致什么呢？导致呢，民众对于说，哎、欸，你案子办不下去啊，这个柯文哲呢，哎、欸，好像慢慢就有人会开始同情柯文哲，啊，你看起来就没证据嘛，你怎么样啊？呢，眼盲啊，哎、欸，这种声音会慢慢出现了，出来了，对，慢慢，因为我们很，你一直没有办法给他证明有金流嘛，那民众党的反弹也会越来越大嘛，所以你看到民调的这个出现的数字，就是说，你看对比柯文哲跟对比我们赖清德总统的信任度或者他们的这个状况来说。柯文哲照理说，被关起来的话，信任度再继续往下破低，但是他稳住了，稳住了。那反而是我们赖总统的这个信任度是往下滑的。为什么往下滑？当然你可以解释说啊，最近有很多其他执政的因素，但是其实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你这个案子你要打贪啊，你要这个你要打黑这些，你没有办法翻下去、啊，你要打出成果、啊。你目前打不出成果，打不出成果的时候，大家就认为说啊，你可能是压人取供啊，这些声音会慢慢出现。所以在一个月的时间里面，你看到了赖清德的信任度掉了6个百分点，他的不信任度高了8个百分点，而你看到柯文哲的这个所谓的信任度，没有什么大变化，23.4、23.5其实一样。对，他的不信任度其实是稍稍下滑了2个百分点。也就是说，如果柯文哲的计划层案呢没有重大突破的时候呢，这可能会变成是一个对赖清德总统的这个信任度会稍微影响，这两个会形成一个微妙的这个关系的互动的这个变化。那也是因为这样，所以你看今天不是传出非常多消息嘛，就是传言这个接下来陈佩琪退休之后，恐怕他也会被检调相关的单位约谈的一个情形啦、啊。那包括说我们目前为止，我们调查局又启动了这个联合的这个所谓金流查缉的中心，跟国际艾格蒙组织开始联系了，好像看起来好像是有一些新的金流出现，所以才会有今天。我觉得今天比较奇妙的是说，因为他约谈的这些人，他说是金华城，或者说像民众党的基层员工跟党工，那这个。到底说这个案子里面有什么关系呢？而且刚刚讲的，今天不是兵分29路查了16个人，16个人有的是证人，有的人是被告。这个证人被告里面，今天最亮眼的当然是有两个，一个是刚刚讲的沈清金的秘书。对，怎么会动到了秘书，动到了沈清金旁边的人？第二个就是柯文哲的贴身随护。对，你有没有注意到，现在是越来越往他们周边的相关重要的人去抓？那为什么？因为这些人都是最知道他的行程，那他的怎么作业都会非常清楚。从你看。开始有司机，租这个所谓沈清金的司机，然后你看今天这个柯文哲的随护，还有沈清金的秘书，你看越来越多的这个都往这些人去集中的一个状况。你看，事实上目前为止来说，这个陈文忠来说的话，他跟着这个柯文哲从2016年到2021年，刚好横跨在说，从目前为止媒体踢爆了这个金华城的前传。到目前为止，2020年的2021年的金华城的这个变更，到2021年、2020年中间的北四科的案子，他一定都知道非常清楚嘛。所以目前为止来说，陈文忠
尤其他最后呢跟柯文哲闹得很不愉快，听说保闹不愉快，对，为什么？因为听说他还报账，福报很多账被柯文哲抓到。柯文哲对于这种所谓账要求那么紧密的时候，他当然认为说啊，你这些没事，所以他离开之后，他会不会呢抖出了一些什么东西呢？我觉得这个接下来我们好好观察。好，喂，该讲的是，今天当然约谈了很多人，今天约兵分二十九路，兵分二十九路约谈这么多人，你说这个东西陈文忠你觉得最有趣的？陈文忠一直都贴着他的贴身随务，可是你说他的贴身随务其实有两个关键的人物，那为什么今天减掉单位专门锁定陈文忠呢？宝杰，你看今天找谁？陈文忠啊。陈文忠是谁？他不是他贴身水户吗？我跟你讲，所有跑政治新闻的记者都知道哈，你先从司机跟水户下手，你问不到那个当事人啊。市长电话你怎么打得通？因为打过去也不是他接，都是贴身水户接。哦，以前阿扁是这样，马英九也是这样，柯文哲当然也有他的水户法。所以你说，今天有任何人你要找柯文哲，搞了半天不是柯文哲接电话，你今天不是陈文忠接电话，就是林传芳接电话。所以谁打电话给柯文哲，别人不知道。但他们两个一定知道，连政组就去查，对不对？而且把沈庆金的秘书、把柯文哲随务都找来，把这个在干嘛？就是沈庆金跟柯文哲他们可能还没说或不愿意说的，江户川柯南说真相只有一个，到底有没有见过面？到底什么时候见过面？到底在哪里见过面？他们两个也许不讲，但是贴身随务跟秘书会知道，就这么简单。但问题是我们今天都在讲陈文忠把他以前仁爱所的经历啊，柯文哲身边啊，还有他创党的时候，有没有刚刚这个瑞德给大家看的，对不对？他就跟柯文哲示爱嘛，我是柯粉，我骄傲嘛。但是他这种高调的动作后来也引发了问题，2021年的时候他就被驱逐出去 出门了，不再用他了，有报账的事情大家去看那个新闻了。那你找一个已经离开柯文哲两三年的人干什么？干什么？去问他一些现在还跟在柯文哲身边不会讲话的人所讲的话嘛？来吧，就你看这张照片，我认识柯文哲的随扈不是陈文忠，第一个认识的不是他，是林传芳。什么时候？我可以把日期告诉你，2014年9月11号他就出现了。什么意思？还没当选市长。对，当选市长之后，陈文忠进来了，而且他当主要每一次媒体来的时候，这个媒体注意注意，他其实比较喜欢在媒体面前让大家知道他是，因为他是仁爱所的所长。他是警大毕业，可他身边有一个都不讲话的，也是仁爱所的员警警专，你就知道了。所以陈文忠是这个林传芳的长官，但是为什么陈文忠去？是因为林传芳啊。来，宝杰哥，你看这张照片，大家一看以后，很多常看新闻的，对对对，左边那个常都出现啊。可是为什么最近都没有讲话？我告诉你，回去看那个画面，柯文哲8月30号从他们家金山南路的住家要离开的时候，讲说我要讲话。那个时候在他旁边的人就是林传芳，还跟着他。然后呢，柯文哲一上车以后讲说：“我要坐自己的车，谁去把他的车给叫过来？”也是林传芳。林传芳是从第一个一直跟到今年的9月5号。9月5号之后，他被归建回去仁爱所了。为什么？因为柯文哲被收押了，所以他就不能继续保护他。林传芳才是跟柯文哲最久。那为什么不约他？因为他对柯文哲最忠嘛，什么事情他本来跟柯文哲一样嘛，所以他不会讲。那我今天不是讲说剪掉他们今天或怎么样，这个叫联检啊，廉政署跟台北就他们找到 key man 了。如果有什么事情是对柯文哲也许不利，我不是说一定有啦，因为中华民国无罪推定嘛。那又肯把事情讲出来的，可能就是当时离开的不愉快的陈文忠了。他离开不愉快，他离开说不愉快，他怎么样离开不愉快？他报账的时候，当时被找到一些可能，这个好细节我就不讲了。反正他总之，所以他跟柯文哲不爽。他跟柯文哲，他离开的时候并没有愉快。而且第二个，他离开的时间是2021年。那宝杰，我们现在倒回来看哦，整个事件560，我通常都不太去讲，因为560那是监察院纠正的，而且商山就是560，只是他有一块没开发，所以林宗明一直很强调就是商山特不给到那么高嘛。可是监察院都纠正了，给到560，基本上没事嘛。所有的问题，我们今天讨论清华城都在于2020年3月10号这一天嘛。2020年3月10号这一天有一个便当会，应小薇讲要开的，然后之后开始往上走。那2020年3月10号一直到2021年陈文忠离开之前这一段期间，甚至啦，我就这样说啦，2021年3月10号之前，如果柯文哲有很多所谓的批公文，他的行程上会有写个批公文，对，他不是批公文，他是有秘密行程的，他就写批公文。他的行程 一天下来以后，他有三种版本嘛，一个版本是给市政记者的，可能今天就有三个行程，可是呢，其实他有8个行程，另外5个行程是给市府里面包含秘书长、包含的副市长是都会看到的，但还有第3个版本是他真正看得到的，就柯文哲跟他的随扈。那当你看到副市长还有那个其他秘书长看到下午2点到4点批公文，
可是人又不在市政府，怎么批公文？他去外面见了一些他不想要让大家知道的人。当然不是说一定有问题，只是他那个是机密的拜访对象。柯文哲有很多秘密行程，而这个秘密行程只有陈文忠跟林春芳两个人知道。宝娟，我要讲哈，任何政治人物都有秘密行程，只是有秘密行程不代表违法，只是他那个行程不想让大家知道，所以连市府的秘书处，连办公室里面的秘书可能都没有办法完全掌握的这个行程，谁会知道？随车的随务会知道。所以我不是说一定会有事，而是可以看出来连检为什么今天找了陈庆正秘书跟找了陈文忠，很简单，他就是希望陈文忠告诉检方到底柯文哲有没有在他的笔录当中所讲的，我可能跟谁不认识，我跟谁不熟，是不是事实。那陈文忠可以把他从这个2016一直这样子跟到，有没有到了这个2021年离开的这几年当中，他所有的行程如果他有记录的话，那因为呢他以前在柯文哲身边的时候，连下中南部买高铁票都是他在做的，所以他一定很清楚买高铁票都是他在做，对，都是他在做。那也可能也因为这件事情后来他离开了，这个细节我就不讲了，大家可以上网去查一下。所以重点就在于说，陈文忠他掌握了柯文哲的所有行程，不公开他也知道，那检方现在就是要从陈文忠的口中可能去问他几个关键点，或许他们根据手机的定位怎么样，他有没有去哪个地方，对，那因为没有实证，那就找当时的人证，人证就是陈文忠。好，所以玉凤，陈文忠如此重要吗？还有你的微晶小沈都已经关到里面去了，你今天把微晶周边的秘书都找来，这个对案情有突破吗？还有今天兵分二十九路，原来不是只有十路，兵分二十九路，结果徐府真的是去破局的吗？好，我们今天来讲兵分二十九路，其实最重要的一个亮点还是徐府副秘书长，你没事去那边干什么？对，如果你今天没有被传唤说明的话，你根本不应该进到廉政署。为什么呢？因为廉政署今天来讲，以专业术语来讲，今天收案，如果你没有被传唤，你不是一般路人，你是来闹的，你是妨碍公务。我今天收案，你在那边晃，我跟廉政署凶一点就把你带走了。等一下。你说徐府是去闹事的，今天来讲，他如果他没有被传唤，然后确实啦，我去查证过了，他今天没有在约谈名单里面。但你今天廉政组在收案，而且他今天兵分二十九路，弄了16个人，你在现场，其实这是一个很不恰当的一个行为。人家讲的，你如果你今天讲说跟我没有关，好，跟我没有关，你讲的，你很明显的，你跑到廉政署，你跑到廉政署的拉比之外，然后你要跑到他的这个收发，你还跑到他这个所谓的这个接待室，你还在那边晃了半天。那你如果跟你无关，你应该进去就马上离开了。没有，你还在那边绕了半天，你还在那边打手机。你说他是另有图谋？这个东西来讲，我看起来就是有什么事情他想知道，但他没有办法透过别人，他得自己亲自去。或许是十六个人里面有一个重要的人物跟民众党有关系的，所以呢，副秘书长必须亲自去压军，但是不小心被大家拍到了，所以呢，他最后讲不清楚，说不明白，因为你没有在约谈名单，你又来这里，你不，他只能告诉大家，跟你们想的不一样，跟你想的不一样。那你到底是想干嘛呢？你要讲清楚啊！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律师，不是他就没有他老婆的本事吗？他老婆那个铜墙铁壁一定可以掰出一个道理的。对，所以徐府副秘书长在现场就显得尴尬。好，另外一个重点就是说，如果今天民众党有人被传，然后现在目前来讲，如果还是证人的话，因为还没有北检，还没有复讯，还没有结束嘛，你证人是不能带律师的。你为什么把律师准备好去那个地方？你就算你们有人被传去，但你是证人，证人也不能带律师啊，你用不上啊。所以副秘书长去，律师准备好在那边，律师有没有用到哈，都要算钱的。你只要他一出动都要算钱的，所以呢，我觉得后面一定有什么，而且这个律师很贵耶。对，一定有什么我们不知道的人物，或者是他们以为说有什么样的一个状况，要把律师准备好，要把副秘书长把他这两尊去压阵放在那里。这个东西来讲才是今天的一个重点，不然你没有收到传唤通知书，你凭什么去那个地方？对，还在收案，然后你们现在这些都是证人，你带什么律师？证人不能用律师的啦，所以这个来讲的话，你这个东西看下去，你就会知道说今天一定有猫腻，而这个东西弄到了民众党，因为徐府没有在市政府任职过，对，他夫人有在市政府任职过，那金华城的案子，现在廉政署办金华城案子，那金华城的案子是谁的案子？是市政府的案子，除非是撞到了，什么叫撞到了？除非是金华城的案子。撞破了北市府的金流，而撞到了民众党去，你副秘书长也来了，才需要出来，律师也来了。我觉得应该这个金流是有流到，或者是说这个金流是流到民众党，对，是有勾稽到的，不然这两位大神是不会在没有通知书的情况之下来到廉政署，而且被媒体拍到了，还是站在那里。
你就是知道说，你今天来讲的话，我一定要在现场，我不处理到，或者是我不能够确定什么事情，我不会离开。不是，如果说跟你没有关，你就经过也就算了，你还跑到廉政署里面，你跑到廉政署那边，你还跑到去柜台，跑去柜台被银行看到了以后，你还在那边绕圈圈，这是非常奇怪的，生不入衙门。如果你今天没有你的案子的话，你去廉政署，这是一件非常奇怪。廉政署不是 Seven 啊，不是你习惯去的地方啊，所以今天来讲，徐府应该是今天最大的一个亮点。但是他这个动作也有可能变成最大的破点，每次都破在他这里，因为他这个，他每次都是破口，每次都是破在你这里，每次都是他讲实话。对，因为他以前也是我们记者，所以面对同业之间的问答，他都会比较自然的真情流露。他老婆也记者啊？哦，那不一样，人家已经进化了，人家有新的一个方向了。所以今天来讲的话，这个案子来讲查下去的话，一定会中。那不是中的话，他们不会需要徐府跟这个律师都到啊？就。你说这个东西是他们的害怕，对，这是他们害怕。好，另外来讲的话，为什么今天移送到北检去的有微金的贴身秘书？这个东西来讲的话，其实我们知道之前有传出一个消息，如果他的司机真的有帮沈庆金背钱到澳门，或者从澳门背钱回来的话，那这个东西你没有申报，其实这就是触犯，这就是洗钱。对，那如果今天来说的话，沈庆金真的有把钱流向柯文哲。那这个钱要谁出呢？沈庆金他不是一个会从自己口袋里拿钱出来的人，他不是说哎，我今天就是巨商复古，我说会复假，所以呢，我可以说把钱直接我家里的那个 safe 里面哦，很多现金，我就直接处理。如果真的有这个状况的话，以他的太阳来说，应该是从公司出账，所以谁有办法来处理他的贴身秘书？贴身秘书。所以呢，你对到了一件事情了。沈庆金在早自习、晚自习被轰炸了14个小时之后呢，马上传开柯文哲，传完柯文哲之后呢，柯文哲的贴身随护陈文忠来到了北检，然后沈庆金的秘书来到来，你不觉得这两个一个是 input， 一个是 output， 对，你看到了什么？看到了一条线，这条线叫金流。如果真的有的话，我们退一万步讲嘛，如果真的有的话，那沈庆金这边来出账的会不会是透过这些同仁？然后呢，柯文哲一定不会认，不会认的情况之下，如果你今天去一个地方，我们讲实在的，当了台北市长之后，丧失行为能力，你没有随护，没有司机，没有幕僚。我跟你讲，我看过很多下来，我们在被不知道走去哪里的，没有闯楼给你，连东西南北都不知道。对，门一打开，你根本不知道。所以呢，现在来讲的话，如果今天真的把这条线给勾出来的话，柯文哲不认的话，那陈文忠会不会认？什么时间、什么地点？你今天打了这份报告，那这个地方来讲的话，你要不要认？等一下，柯文哲可以。你说柯文哲旁边的随些贴身随护每天都要写报告。柯文哲每天去哪里，这些人都要交代说所有的行踪吗？因为柯文哲他可以不用承认，因为柯文哲落选了这个总统选举之后呢，他只是一个一品老百姓，我就是个老百姓，我不用问，我不用理你，你问我也可以不用回答。问题是陈文忠他是什么身份？他是警职，他不是柯文哲，不是民众党我聘请的私人保全，他是台北市政府警察局的同仁。所以呢，你被派去当随护，你当然要有一定的一个报告，我今天的一个行程一个作为。如果今天来讲真的有这个地方，然后检联怀疑说这个可能是收受金流的一个地方，那你要不要交代？现在来讲，如果问到这一题的话，我觉得他可能会非常非常的难过。所以吴董，我们现在看到大场面要来临了吧？现在讲到，本来从你的《每日电视报》民调来讲，现在赖清德跟柯文哲感觉上，我已经什么，已经拔到相向，已经是针锋相对。针锋相对，就刚刚讲，你如果今天大家讲，你现在虽然如果只是用所谓的图利罪拜柯文哲。对赖清德来讲也是重伤，因为你都给人家压那么久了，压了这么久了，你觉得只是图利的话，那赖清德你会受到了反噬，就看到赖清德现在的声望真的是下滑的。现在就开始又是一个新的局面，看起来金华城真的是非办，而且是要把柯文哲给办出来了。应该这样，我们从上个月的赖总统民调跟这个月的他的信任度跌了6%多，然后他的负面评价不信任度升高了8%。这个是相当大的幅度，到底发生什么事情？赖总统这个一个月里面没有干坏事嘛，对不对？那所以我们再反过来来比对一下的话，就柯文哲没有向下跌啊，没有动。而且这个月他收押这么多怪事情，这一大堆的问题啊，这么不堪的东西都出来了。9月5号收押嘛，我们上个月做的时候他还没有收押，对，现在已经收押。照理论上讲，他收押进件之后，柯文哲应该要往下跌，对。
就柯文哲没有跌，没有跌，这奇怪了、啊，怎么柯文哲不跌，怎么赖总统跌？所以我直观的一个反应就是说，啊，这个赖总统对柯文哲这个弊案的所谓的司法的、边际效应，司法的这个边际效应跟所有的红利啊，开始已经开始退烧了。哦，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的话，对赖总统不利啊。对，因为你下个月还是会继续收押嘛。对，那你下个月怎么办？对不对？那这个下个月的话，你现在不信任度是52点，信任度52.5，哎，但是跌破50就很难看了嘛。对，我跟你讲，所以我认为，简单讲一个结论，就从长期来看的话，我同意伟汉的讲法，就是说柯文哲没有竞选2028的能力了。对，这个已经这个资格已经取消，这个我同意啊。但是今天在目前在与赖清德所需要的这个能量。政治的声望，目前来讲的话，他必须要从柯案上面办出个所以然。我要添柴火，这个柴火就是柯文哲。就靠柯文哲，柯文哲，如果你搞了一个搞不到金流，讲白了，就搞个图利起诉的话，这个情况哈、哦、很难让所谓的现在反对派的人福利嘛，的福气嘛。哦，因为所有反对派的这段时间，为什么柯文哲这个底部顶住了嘛？他不下跌了嘛？就很简单啦、啊，就是黄国昌还有这一批人，整个反对的势力，包括蓝军嘛，对，他们的论述奏效嘛，他们的论述很简单啦、啊，就是你就是查不到金流嘛，你只能够办我徒弟嘛，徒弟就是政治追杀嘛，对，司法不公嘛，司法迫害，那这个论述变成主论述的话，那这个会伤到谁啊？赖总统一定受伤嘛。所以不能让这个论述变成一个主要论述，所以因此北检必须要能够把柯文哲这个案子办到有金流出来，对，办到有所谓的贪污治罪条例第4条嘛。如果办不出来的话，变成一个哩哩啦啦啊，大家搞了半天就是把。因为你说之前的期望值拉得太高了，当这个期望值拉得这么高的时候，你没有办到那个程度，就整个失望下来了。所以也就很简单，不能够打死柯文哲的话。赖清德势必要受伤嘛，会被反噬吗？当然会被反噬了、啊，而且那个反噬的情况之下，他就没有能量去对付在蓝军在立法院的主导性嘛。那这个他整个施政的情况也是不利嘛。所以当你看到卓荣泰院长的时候，到39.9%，对，也掉了，所以都看到说行政院已经向下掉了嘛。所以这个是一个卓荣泰请吃饭已经有人不去了，不但不去，还有人家呛虾了。所以你看到这个标题写得很好嘛。就是赖柯是在做生死之战嘛，不错，柯文哲没有能力选2028总统，但是柯文哲可以害到你赖清德，他可以给你导弹，他给你制造你，他可以成事不足败事有余，他让你这四年的赖清德的这个整个要执政的过程当中，变成每天的问题一大堆，而且搞的民调就在那边不上不下。你失去这个整个执政所需要的光环跟能量，所以你不能跟柯文哲这样纠缠下去了。不能一定要把他一直打到死嘛，打到死，那柯文哲收押坐监，整个事情结束掉。那这样的情况之下的话，这个赖才有往上爬升的可能性。否则的话，他没有这个能量的话，他本身是一个双少数总统。对。他不是一个优势总统，他是一个比较属于这个希望挑战的总统。啊，挑战的总统手上没有挑战的工具的话，他那就被柯反过来，一定是柯反噬他嘛。所以这个是一个今天的民调，我看到一个不好的一个开始啊。但是当然，我们目前来讲的话，他有可能收押4个月嘛。对。但你收押4个月，你北检也给我争点气嘛。你不要再办个哩哩啦啦，一下今天搞到徐福跑出来，你要搞到什么金华城的案子。办到什么？他的一些秘书小姐跑出来，然后被告增加了10个人。被告增加10个人什么意思啊？我告诉你很简单，这就是说，这就是里面的管账的嘛，就是在中公跟中石化管账的人、管账务人员嘛，因为背信案嘛，他们有9亿多的钱不见了嘛，9亿多的钱不见的时候，公司有传票，传票上有签字，那这个肯定开咋卡？那个卡，那个咋卡什么卡，你知道吧？叫做小卡。对，都你捏行数也嘛，你板子官捏行数有什么小音啊？你要办就办大卡嘛，你大卡办不下来，你去抓那个什么毛毛虫有什么屁用？ 对不对？所以这个北检办的样子，让赖清德总统民调下滑，北检要负很大责任。好，所以瑞德，你是长期，是我们最有经验的跑检调跑司法，但现在干嘛？
现在真的有僵局吗？还有现在赖清德跟柯文哲在政治上面真的已经开始进行一个对决的工作吗？那今天兵分二十九路，会有突破性的发展吗？那么我觉得，那么美丽岛电子报民调有关于赖清德总统跟卓荣泰行政院长民调下滑，其实除了柯文哲这个事情之外呢，我觉得跟两件事情有关系。两件，对，哪两件呢？第一个是有关于那个贷款很难贷的这个事。后来中央银行不是出来莫名其妙总裁弄了一个东西，也不讲清楚，然后让很多要贷款的人打个尴尬的戏嘛，民怨引起民怨。第二个是所谓的大法官宪法法庭解释死刑的事啊，我跟你讲，如果当天哦，那么大法官宪法法庭是说废死，而是说死刑违宪的话，民进党就GG就直接再见了。有这么严重？我跟你讲，这个礼拜大概好，大家都讨论这个事了。我跟你讲，所以这两件事情，所以这个对赖清德很伤。这两件事情，我觉得才是伤害到赖清德民调最重要的事情了。当然，柯文哲这个是因为已经到了从九月五号到现在了嘛，然后整个案子已经办了到这样的阶段嘛。但你要知道一件事啊。你知道到今天，你知道今天日本的新首相，就自民党的总裁，几乎已经由石破茂两轮已经出现了嘛？连民众党还要继续去蹭这个石破茂。今天民众党怎么说呢？说恭喜石破茂当了这个等于说自民党的总裁啊，即将啊非常有可能接任这个日本的新首相嘛。今年八月，因为石破茂来那个台湾嘛，所以他跟台湾主要的政党都见过面。他说跟柯文哲见过面啊，所以民众党以后可以继续保持。我告诉你哦，八月见面，人家石破茂现在马上就要接日本的首相，是日本的相关的座上宾，而你柯文哲是台北看守所的阶下囚，到现在还要去蹭人家。那么除此之外，事实上今天这个动作，我觉得今天北检的这个动作不寻常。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大家都在提啊，有关于金华城相关的，不管你是啊这个的哦啊392%的到了560%，还是这个560%到了这个等于840%的整个容积率嘛，几乎图利的罪已经巩固的差不多了。突然间今天无预警的兵分二十九路，然后呢约谈了今天有十个被告，然后六个证人。我请问一下。你知道今天北检跟廉政署在做什么事情？今天找了一堆我根本不认识的人。我告诉你，北检跟廉政署这也是今天的。北检跟廉政署今天所约谈的这个十个被告跟六个证人，不是在查金华城的图利，他是在查金流的部分。你还记不记得有4.3亿啊？包括威金小省金华集团对这个是不予置评嘛？然后呢，4.3亿的钱分两次用顾问费的名义发出去，还不是有名单吗？对啊，那我问你嘛，那么北检这次查的，这今天那么大规模的去搜索也好，还有去这个等于说把人传来以后，等一下晚一点，包括台北地检署一定会有强制处分嘛？请问他为什么增加了这八名的被告？还有包括啊，刚刚大家已经谈了嘛，陈文忠这个啊，柯文哲身边很重要的这个警官。他可不是一般的警察小队长这些啊，警专毕业生哦，不是哦，他是警官哦，他是两线三星的中阶警官哦，而且他当年离开，他本来是在柯文哲旁边待超过6年的警官，贴身的几乎可以用秘书来形容他了。他当年离开柯文哲的时候是不愉快离开的，不愉快离开的人才会做什么事，才会把检察官想要知道的事情讲出来。如果跟他非常忠心耿耿的那些警察们，他们这些水户可未必会讲检察官想要知道的东西嘛，所以这些都是在查所谓的金流，所以表示台北地检署针对金流的部分没有放弃，也没有停止追查。浩宇轩，今天这个东西，今天兵分二十九路，今天看到这个气氛，今天再看到徐府的态度。真的出大事了吗？不然本来那是要分几个重点。第一个啦，我们刚才一直在讲说柯文哲现在要跟赖清德要生死对决，对不对？我问一下，赖清德的身份是什么？总统啊，总统吧，他是我们国家一人，我们讲的万人之上嘛，对不对？那请问一下，柯文哲的身份是什么？阶下囚，他阶下囚，他贪污被告，贪污被告凭什么今天可以跟赖清德叫板？为什么赖清德被迫被他拖下来说，我一定得要跟他生死之争？为什么？因为理由很简单。原本检调在办，对不对？我一直在讲一个重点，我说如果没有把柯文哲办到死，没有把他关到死的话，柯文哲就赢了。因为理由讲，请问现在图利罪还办不办得了他？宝德哥，现在说如果最后查出来只有图利罪的话，柯文哲办不办得了他？办不了吗？我跟你讲，民众绝对跟你翻桌嘛，
全国就会炸锅了嘛，这才最大的理由嘛，为什么会时至今日变成这样？哎，图利罪就是一个罪，哎，板上钉钉啊，五年以上。对啊，我们一直在讨论的是一定要收，一定要收贿，一定要收贿，对不对？怎么会变成这样子了？民众党干的，所以民众党策略成功了嘛？他一直跟你讲说图利罪不算罪，他一直跟他讲说你只要没有查到金流，这个叫什么？司法迫害，叫什么？政治迫害。所以他是用这种方法，柯文哲摧枯拉朽，硬是把我们的总统拉下来嘛。所以你只要回归到今天为什么办案，说包括为什么徐府今天跳出来，我跟各位讲不一样了。你知道不一样在哪里吗？就在今天哦，原本是谁？北检嘛，廉政署嘛，宝德哥，就这两个了。我讲完了，原本是这样嘛，对不对？北检王俊立嘛，跟廉政署在查嘛。但你知道今天谁加进来了吗？调查局加进来。哦，这才最大的重点嘛。因为你要查金流，不是廉政署一个单位就可以 handle 的。调查局有一个单位叫 FIU 啦 ，FIU 你知道什么吗？就是金融调查单位，它专门就是我们讲国家金融情报中心，就是我们先前介绍的、啊，它是专业查金流的，包括我们讲跟 Agmo 合作的。但为什么之前一直排除在外？之前排除在外理由很简单啊，你如果了解郑明谦，郑明谦他的前身是什么？他是廉政署署长，所以对他来讲说，哎呀。柯文哲是干这，一定办得成，一定办得成吗？对不对？图利罪怎么会办不成？这白板上钉钉的、啊，对不对？他没有料想后面嘛，所以他要干嘛？我当然是让我廉政署的人，自己的同僚、自己的人，我们讲鸡犬独享，对，战果，对，当然独享战果啊。但我先取消王俊立，他被他之前前身是什么？调查局，对嘛？我怎么可能？我郑明谦，我还让你调查局来这边收割，来让你沾沾光？但请问一下，为什么现在突然间这个声音风云变色？乘风下令了嘛、哦？就是你不要再给我这边搞政工委，搞的工委啊啦，对嘛？我现在就是要把金流查出来，你就是把我案子给办好。所以各位不好意思哦，今天他们的高层会议，对不对？在廉政署，包括廉政署署长，包括王俊立，以及包括谁？调查局局长，人全部都来了嘛。所以代表这件事情，他们现在为什么突然间多出这么多被告，突然间说兵分这么多路，然后开始搜索不同查金流，代表查的主体不一样了。原本是廉政署的方向，北检的方向，现在加入谁的方向了？金流的方向，谁的方向？调查局的方向。欸、他真的很笨的，查金流查谁？去查出纳，查谁？查账房，查谁？查这个所谓的会计，查会计，查账房，查出纳就知道了啊。对嘛？所以代表说，现在北检有人提供他们不同的工具、不同的思路、不同的方向，而且这些方向今天调的所有人，我敢打保证一件事情，绝对都是对准金流而来，而且这次出手跟过去绝对不一样。为什么？理由很简单。调查局才是我们中华民国查金流首屈一指单位，是国际认证 ，FIU 是首屈一指的单位，所以接下来就是要把柯文哲掀个底朝天。严峰，刚讲的这件事情，就算柯文哲叫这件事情，就算柯文哲不讲，他已经完全无力回天了吗？那这件事情，我们最好奇是，那黄珊珊他能够躲得了吗？黄珊珊现在他过去在台北市政府的角色是非常的关键，包含他跟沈庆金之间的关系也不是从他当副市长开始，他早就开始了嘛。黄曙光介绍的。对，他过去当次议员的时候，大家不要忘记黄珊珊当了几届议员，五届的议员嘛，六届，24年，对，24年，对，所以他从很年轻就当台北市，27、28岁就当议员了，对啊，小鬼的时候，所以。他这个脉络，大家一直在问说，这个中间人非常的关键，到底是谁牵线让柯文哲可以跟沈庆金之间的关系如此的密切？现在看起来，黄珊珊的脉络其实是最深的，对，而且还不是只有沈庆金哦，包含我们在讲北市柯哦，好，好几个案子，还有大家不要忘记了大巨蛋。那个时候其实到柯文哲的第二任，后来跟远雄之间的关系，黄珊珊我一直在强调，他是律师的身份，他是柯文哲身边最重要的法律幕僚、嗯、但是你在过去副市长的任内，你没有任何阻止柯文哲的动作、哦、对，那这样子是不是就形同你就是一个帮凶，一个共犯，对社会大众来说就是这样子。我最好奇是，他每次提供的意见都是收点子啊。是啊，那你都是收点子，你怎么还可以得到信任？哦，宝杰哥，你内行，因为过去曾经跟黄珊珊一起开会过的律师啊，私底下告诉我说，千万不要相信黄珊珊的法律见解，因为你如果听他的，就会死路一条。现在阿贝就是这样子。不是，吴董讲过很多遍，他有一个好朋友叫廖学广，以前的立法委员廖学广就是找黄珊珊去当这个辩护律师。
他说他差点被判死刑。好，第二件事情，宝杰哥，你认为柯文哲这个 USB 里面的记载，2022-1101嘛？对，好，1500沈庆金嘛，现在确定不是时间是钱，里面有没有黄珊珊的名字？如果假设没有，有没有可能是他是专案处理？我问你，现在高虹安对那个时候这个 USB 里面的出账人高虹安300嘛，对不对？然后那个赖香林，他那时候选桃园100嘛。那我问你，这两个人哦，跟台北市有什么关系？没有关系，他们都可以拿到钱嘞。那如果阿北拜托的，对，那如果假设这样。USB 竟然会没有黄珊珊吗？那我就在怀疑啊，有可能当然就是专案处理嘛。因为如果黄珊珊选上台北市，他是台北市长，对，四个民众党的议员，他们对于金华城的影响力，对，当然是远超过其他的人嘛。没错，对啊，所以而且阿北就不会有事了。是，所以黄珊珊当然是柯文哲本来认为的防火墙，但是现在。黄珊珊不可能愿意当他的防火墙，所以阿北自己扛吧。走，真的出大事了！北检居然申请扣押金华村的土地，已经获准了。对，获准就是这个官司还没有决定验之前，对，不能处分，代表。煮熟的鸭子飞了。对，没错。上今天的最新的消息是，北检申请扣押这个金华城的土地，而且获准。那为什么扣押金华城的土地呢？简单来说，金华城目前为止现在盖，而且他也在卖。事实上，他现在已经在卖了，对，在卖了，有非常多的这个业主已经买了，而且他听说他的这个卖座率还蛮不错了。可他现在这样一个消息下来之后，宝姐谁敢买？没人敢买了，不敢买。而且你现在不能够动啊！而且他就说了，如果在这个官司没有结束之前，你都不能够做任何的变卖嘛。所以等于是他现在被卡住，这个案子被卡住了。这个被卡住的时候，其实还有另外一个消息是，检调认为说他图利沈庆金111亿都有数字出来嘛。所以就是说，你看检调说111亿。对，是可能跟柯文哲有关，图利他的这个数字，然后现在整个金华城土地也被扣押，所以看起来的话，这个为什么这个似乎是沈庆金真的已经认罪了，因为你要图利，你要怎么样，你要有相关的这个状况，所以说你就是说，今天我要申请扣押这么大的一个土地，对，那是非常难的事情，是的，法院要准，你一定要有足够的事证，是代表这中间真的有犯罪的行为，你要有图利的行为，你要有贿赂的行为，对，代表现在。不管是图利，不管是这个所谓的贿赂，对，事件已经非常明确了。对，而且他现在要让这个金华城真的就没办法盖下去，没办法盖下去的时候，宝姐，这样的话就才能让这个案子继续。要不然的话，很多人就不是就说吗？哎，他就这个一直拖延这个战术啊，拖延就让他盖到结束为止。现在就没有办法让你用这个战术，要逼你这样，沈庆金你要就范，对，你要说出来嘛，说出来就当这个案子或许你也可以拖下去，否则人家真的拖下去的话，你现在不能够盖，不能够动，事实上对谁最伤？对沈、啊，对沈庆金最伤，他那个利息什么都要照付啊，所以才说这一招来说，真的，我觉得目前为止来说算是个相当新的一个发展。所以吴董，你以前讲过说，今天真的要让沈庆金就范，就是要把他的这个所谓的命根子抓住，七寸就是金华镇这个土地，就现在北检居然已经申请扣押金华镇土地获准了。哇，这下惨了，这下沈庆金这个整个马上周转回不灵了。因为所有的连带啊，通通会冻结的嘛。对啊，连带冻结，当时他跟那个星光借了一个150亿左右的一个土融嘛，那后面还有建融部分，对，那不可能申请到的嘛。所以这个整个来讲的话，现金的这个流动性啊，就卡住了，马上会有流动性危机的。我认为这个案子可能就挂掉了。这个案子挂掉，那在这种情况之下，那金华广场就盖不下去了，对，它会变成台北的烂尾楼吗？我说北检可以谈判吗？我不知道北检可不可以谈呢。那按照这种情况之下的话，那当时冲着两个人来的嘛，因为法官认为手上的资料，你算出来图利111亿，它的量化指标出来，它的量化指标出来的话，你请问你，那你说你是柯文哲只拿了210万有可能吗？当然不可能，不可能嘛。所以这个事情是会换言之讲。柯文哲的犯罪所得可以推估嘛？那一定是一个天量，一个是天大的数字，非常大的数字嘛。那同样的行贿的数字也会非常大嘛。所以这个案子未来讲的话，检方扣押获准的同时啊，也创造了检方本身的作案的压力嘛。他压力也来了，因
因为你要把钱找到、啊，因为 我相信这个样子一搞，沈庆金会配合，可是柯文哲不会配合啊。柯文哲也知道完蛋了嘛，他的前途没有了嘛。如果身上的钱他会愿意交出来吗？不会，所以他一定想办法把钱藏好嘛。这是未来的办案的这个进入更玄妙的阶段。对，这边大家都闻到非常不寻常的味道是，第一个，哎，柯文哲居然拒绝去预信，这个是天大地大的事情。然后呢，沈庆金看起来他的姿态，他的整个态度出了一个非常微妙的变化，而且受到很好的待遇。如果沈庆金这个骨牌倒了以后，我要讲他倒了，你看到朱亚虎马上就认了，这个朱亚虎认了会有骨牌吗？那大家其实最好奇是，那这骨牌一个个倒下去的时候，那什么时候会倒到黄珊珊嘞？宝林哥，我跟你讲，黄珊珊也已经倒了，倒了。黄珊珊早跳了，为什么？来，各位，你猜猜看，黄珊珊上一次谈到金华城的时候，猜猜看是几天之前？几天？我跟宝林哥讲，七天。他已经七天没谈金华城了、欸，不匪夷所思吗？上一次就是他开记者会，然后在国外的时候，然后还发一个脸书说这个是都市计划法第二十五条、第二十四条，还吵那个。从那次之后，黄珊珊再也不提金华城了。但不对啊，原本黄珊珊为什么要提金华城？宝林哥，请问一下，是为了救柯文哲，还是为了沈庆金？沈庆金当然是为了沈庆金嘛，因为那个时候沈庆金还有一个想法，就是我要保住容积率。所以我们外界在讲说，哎，黄珊珊再出来个啥威书威嘛，这个我爸以外来出意嘛，外来瞧嘛。但我请问一下，现在还有没有这个需求？还有没有这个需求？没有了吗？当然没有啦，为什么？因为沈庆金已经让杠了嘛，所以你说今天我看到了黄珊珊每次针对金华城发言都什么？都沈庆金出大事的时候。第一个，沈庆金被收押了；还有沈庆金要求我能够拒保就医，那这个时刻，哎，他就跳出来了。跳出来说你不可以这样压人取公。第二个跳出来说，那个就是都市计划法的第二十五条，那是台北市政府主动愿意给的，那个跟金华城一点关系都没有，跟沈庆金一点关系没有。可是现在，当朱亚虎跟李文忠两个人，一个收押进监，一个人已经认罪了，另外一个是沈庆金已经住院了。然后呢，就突然发生一件事情，黄珊珊完全静默。这理由很简单，为什么？因为沈庆金原本要的是什么？保住848%的容积率。但你想想看，从他开始喊说保外就医，从他开始喊说，哎呀，我需要这个，我们讲去医院看医生之后呢，包括朱亚虎被羁押之后，黄珊珊就再也没有声音，因为理由很简单，原本是要干嘛？我要保住这个容积率。但如果沈庆金已经跟检方谈成一定的协定，如果他跟朱亚虎，包括听从沈庆金的做法，也招认了，那代表一件事情哦，过去谈的 deal， 也就是我们要在外头维持，我们要顽强抵抗，我们要守住这个马奇诺防线，建议保住840，请问下还存不存在？不存在了，因为黄珊珊这个人他不会做白宫的啦，他只听一个人的话啦，这个人叫谁？不是柯文哲啦，就沈庆金。真假的？他的指定陈庆金，看钱板书嘛，我替你维书嘛，啊，今麦头家无需要嘛，头家甲检方硬敲我嘛，我讲够需要，你外靠替你维书，无，所以当然不需要。所以黄珊珊现在要的是什么？赶快，我知道撤退，闪得越远，让干嘛？因为现在大家知道，所有的矛头跟炮火都即将对着一个人而来，这个人是谁？是柯文哲啊。所以如果我的老板，如果沈庆金这时候已经撤退了，我黄珊珊我干嘛？我干嘛没事情找事啊？我现在当然是低调，低调再低调。对，所以你知道吗？他今天到立法院的时候，理论上哦要干嘛？朝野在大战的，你现在看前面站着一群人哦，结果民众党至少黄国昌还在那边，呼呼呼，还会这样看嘛？林郭城还会在那边，还会看嘛？对峙，黄珊珊干嘛？没有，我滑手机。他就不断的在滑手机，跟他一点关系都没有、啊。他一直在忙自己的事情啊。立法院像一个局外人一样。对，就跟上次在研究金华城案件，用一台电脑这边敲敲敲敲敲，然后前面在打架，他在那边敲，一模模一样嘛。所以对于现在黄珊珊，他考量只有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金华城这个案件已经如骨牌效应完全倒了，而且绝对不能牵连到我，所以我要用时间换取空间，趁着这段时间我完全不提金华城，希望能够让大家忘记，因为毕竟沈庆金，反正你已经敲好了，跟检方敲好了。不要咬出我来就没事了，我先让干。再第二件事情，他另外一个老板叫谁？叫柯文哲嘛。那柯文哲得面对到的是另外一种崩坏。我跟各位讲，如果手机，如果他的对话记录，如果相关的讯息以及他所拥有的金流丢出来的话，那个叫做什么？分子级的人设崩坏。抱歉哥，不是整个掉下来，是一寸一寸一寸，跟分子一样，整个都瓦解了嘛。所以黄珊珊现在只能做一件事情。就是跟我没关系，我明哲保身，远离雷达，越远越好。我从美国回来，我也不要让你们知道。好，所以小明刚才讲的这个案子已经有一个惊人的发展。刚才讲的柯文哲不愿意应讯，就是一个重要的讯号。而这个重要的讯号，你跟朱亚虎、跟沈庆金也都非常熟，代表他们两个真的反水了吗？还有黄珊珊，他真的可以从头到尾置身事外吗？恭喜黄国昌，黄珊珊已经垮了，没有垮了，没有力气跟你争主席了啊！黄珊珊两个案子最危险，有这么严重？至少。我跟你讲，有人讲说外行话说黄珊珊的钱谁给他？
柯文哲跟沈清清要错，他们两个认识了三十年，二三十年，好不好？黄珊珊是介绍柯文哲跟沈清清认识的人。哦，沈清清是2015、16，大概那时候开始有一点来往，2017开始打了火热。对，我说沈这个柯市长跟这个沈主席哦，所以黄珊珊他自己的政治现金，台北市长跟两个四亿元，有没有去找沈清清？这下一波检联要查的重点嘛，这才是重要害。所以你说是黄珊珊自己选举就垮了，而且最重要的是他的职务的副市长，那个叫做四北科，那是前面也很多盖章哦，那个真的要查起来也是很呛人的哦。就黄珊珊的便当会、黄珊珊的政治现金、黄珊珊四北科的盖章前面的，那也很厉害啊。只是现在还没办到他，现在下一个是陈佩琪，好吧，黄珊珊再等一下啊。然后我跟你讲，你下一个是陈佩琪，一定是陈佩琪。陈佩琪跑不掉了。我跟你讲嘛，他们总共出了9.3亿，有三种钱呢，甚至扯到中美角力，你知道吗？9.3亿是不是第一笔钱5亿鼎越出的，从朱雅虎出来；第二笔钱1-2亿也是朱雅虎鼎越出来；对，那第三笔钱是中石化跟那个中工子公司出的，总共反正9.3，从2017给钱贿赂给到2022。最大一笔什么时候？他是不见兔子不撒鹰，吴董很清楚他的个性。我问你啦，他你是办多少时候给多少钱，对不对？办的最大的是什么？拿到建造。2022年10月18，甲开工，那19号甲开工有没有？然后后来就开始搬钱等等。所以再回到什么？两个大玩意儿。我跟你讲，我连这个9.3亿我都不想讲，你知道？我讲更大的，9.3亿至少。2-3亿化整为零丢到你进总啊，再回到木可啊，那金流还不清楚吗？这第一笔钱，第二笔钱，今天他们选完之后，我说柯P的夫妻啊，多了20个账户哎，你知道吗？所以这20个账户是最近突然冒出来的，对啊，不是一开始他们俩就20个账户，三个小孩本来没账户，也多了3个账户啊，我还没讲海外账户，他的小孩有没有在日本有账户，他的小孩在美国有没有账户，然后为什么就找爱德蒙查？爱德蒙谁决定？抓一遍美国决定，美国人决定的吧，所以国台办是猪队友好不好？你国台办护他，我美国是干死你好不好？这个扯到中美角力耶，因为美国人要阿贝死，国台办要他活嘛，对，那我还让你国台办活吗？我不弄死他？这所以说国台办帮倒忙了，当然是帮倒忙。你前面还骂他，后面捧他，我不晓得为什么这决策，我不知道国台办的决策。所以我跟你讲哦，这个钱这样差来差去哦，我看是完全掌控了。那如果弄到还扯到新三社，我跟你讲，这个党就解散了。下次选举输时代力量，真的、啊、那个。你董事长做个民调，如果新三社都出来不止钱还有妹的话，那你看时代力量就变7%-8%，这么严重吗？当然太严重了，人设全部崩坏，因为这个党的支持者，全台湾最有水准的高学历的人是无法忍耐，对，这种白领是无法忍耐这种事，钱就已经很严重了，跟财团勾结已经很严重，我还搞到新三社，我看全倒。好，那刚才讲，那我说黄珊珊这个东西也可能查，哎，你说下一个。为什么是陈佩琪？陈佩琪贪小嘛？陈佩琪的现金是有没有可能是那个朱雅虎去送的？朱雅虎八面玲珑，如果有其他议员也是朱雅虎送的，我相信朱雅虎是送什么？我认为陈佩李文忠是最多2亿以上，然后陈佩琪他老婆，我认为他不至于送现金给柯文哲。而且你讲过一个秘辛是朱雅虎帮沈清清到中国处理问题。就被打到吐血，他为什么那天绑个护腰？腰也打坏了。他们等会要看到护腰，他的护腰是在中国被打的。他那个时候后期的时候哈，然后因为吐屎狗喷，他弄拿到建造以后，他没那么重要，变林清跟吴顺民重要，因为他们有懂这个督计嘛哈。然后那林小薇也在那个沈主席面前一直讲他坏话，排挤他。他有一度啊来找我吃饭的，在一个公庙的主委家，哎，黄复兴将军真的找将军来支持你，支持你，林小薇欺负我。在主席面前都讲我坏话啊！我说好支持，我有什么不好？就支持我嘛。那他后来被派到扬州去，对，扬州当然很多问题嘛。所谓扬州的金华城的商场，然后为了沈庆金很忠勇哎，为了沈庆金跟人家吵架推挤，结果几十个人打他，打到吐血，腰也打坏了，怎么？几十个人打他？哎，这第一件事。我讲他第二个忠勇的事，哎，这个人是足智多谋哎，你知道智勇双全哎。他以前在319师金门当副师长上校。那师长那个师部的开车的撞死人呐、啊，在金门撞死那还得了，撞死老百姓，那很严重，那很严重，那头都昏的，师长根本无法善了。朱亚武跑出来，我可以解决。但师长看着他，是谁啊？你可以解决。
那怎么解决？怎么解决？他不要坐牢嘛，他希望赔钱了事，因为怕判军法干嘛？到灵堂去磕头，100公尺以外又爬进去了，跪着进去。然后他还跪的时候，旁边营长、连长可以跟着跪，知道吗？这样子搞，哎，真的摆平了、啊、哦，军人感动，算了。赔钱就好了，没事了，不要坐牢，赔钱就好。他是这样，他是对人是很忠诚的，他这个人的。好，所以我看刚讲到的这件事情发展以后，哎，阿贝现在刚刚讲的 USB 现在看起来已经是一个账册，你的1500已经完全不能说那是下午三点钟，因为里面有很多不同财团的名字，而且有很多恐怖的金钱数字。因为一场台风之后，大家现在回头看之后，中间过了好几天没有关注柯文哲的事情哦。可是有一个很关键的事情，因为刚刚在讲哦。朱雅虎他这么的八面玲珑，但他在上个礼拜的时候，他被收押，他是因为他已经坦诚行贿。对，所以你说北检是不是应该要提讯柯文哲？那说明他不知情啊，都李文忠乱来，他扯行程断点。所以我看到有人讲说，已经问四次了，还问第五次干嘛？哈，北检很废，不是？你今天已经有出现新的事证了，因为朱雅虎承认行贿，你当然要问他啊。结果柯文哲居然说：“我不要，我不要去。”好，那观众们，我们没有看到那个场景。我们现在看到的报道是说，法警说他拒绝，所以赶快告诉检察官。检察官呢，找个理由说啊，他身心状况不适合，所以我就放过他了。刚刚瑞哥有讲，没有这回事。如果检察官觉得说我非问不可，我可以拒提他、啊，直接把他强制带到，对不对？来直接问讯啊。可是要不是就是礼遇柯文哲，因为宝杰哥今天是礼拜五，对不对？今天换彭振声被提讯啊。彭振声的律师、媒体上来又不什么讲师说，很礼遇柯文哲，他就这样讲啊，他就喝了一下，为什么？因为彭振声他的律师讲说，之前也被提讯好几次，有两次身体真的不舒服，我可以回答你，可不可以换一天？没有含扣的，直接就带走了。想换个日子都不行。啊、彭振声，但彭振声今天 OK 了，今天有画面，彭振声是正常。他律师说，先前有两次身体不舒服，哪有他说我要去不去的？可是柯文哲却可以拒绝。柯文哲就可以不去，那就是两个原因了。第一个就是北检真的礼遇他，毕竟是选过总统人。第二个就是你不来讲也没差啦，我都已经掌握到了啦。对，所以这种状况就是我不知道是哪一种嘛，就看后面的起诉书。那因为这几天大家关心台风，那个中间到底他的问讯过程当中有没有拿到新的资料？朱亚武坦诚行贿这个事情很关键，因为当已经有人坦诚行贿的时候，他一定不是只有说好啦，我承认而已嘛。他会问他你怎么行贿的嘛？怎么交代细节？对，你怎么你给了谁？然后你用什么的方式？那这些东西，检察官当然就会去勾稽啊。那勾稽过程当中，他要得到这个当事人他的这个口供的时候，他会去问柯文哲。可柯文哲拒绝，他却不强制把他给这个提讯。为什么？除非就是他掌握的东西不用你讲，我都已经知道了，有这个可能。